好，同学们，欢迎回来，跟着菲菲老师一起来看看这篇文章带来的哪些有趣的故事吧。那文章的头一句是这样说的 ：The tiny village of Finlay is said to possess a cursed tree。哎 ，tiny 还记得什么意思吗 ？Very small。老师，这村庄能多小？这么小啊？哎，其实就是一种夸张的手法。飞流直下三千尺，疑是银河落九天。那三千尺的瀑布还跟银河比呢。英国人经常用一个 tiny 啊，特别小啊，温馨啊，没有问题。你知道有一个那个一本国外童话叫小王子吗？同学们，他说小王子就住在一个很小的行星上 ，lives on a tiny planet。你说行星它再小也比咱们大吧？哎，他用这个就觉得哎特可爱的感觉，没有问题啊。The tiny village 一个小村庄 ，is said to possess a cursed tree， 拥有一个被诅咒了的树也好，可恨的树也好，我就翻译成被诅咒。但嘛表示被动，非谓动作定语。关键老师，这是什么东西啊？被说是，这就是我们今天本科的重点句型了。有些同学初三就肯定学了，如果初一初二那就得老实记。我们叫做据说句型，叫做先记下来 ，it is said that 或者 somebody is said to do。记下来 ，it is said that 等于 somebody is said to do， 什么意思？他们的意思都叫据说。举个例子吧，有一个人我认识叫亨利 ，Henry is very old， 非常老。Nobody knows how old he is， 但是具体多老谁也不知道。大家都说啊，他估计80。大家说，据大家说，人们说，据说，这是跟中文一样的有用表达，我们叫做 it is said that 加句子 ，he's 80 years old。It's said that 表示据说，前面用 it， 后面用 that， 别问为什么，固定结构，后面加一个完整句。It's said that 表示的意思就叫做据说。据说什么呢？他80岁了。什么叫据说？就是 people say， 人们说，据大家说的意思。当然呢，也可以写成第二种形式，我也可以破框。据说他80，我可以完全把后面这黑的完整句中的他搁在本句的前面，代替 it 的位置。后面 he is said， 他据说80，你可以这样说呀。但是一旦你把人称放在前面的话，记住后面不能再加 that 了，只加 to do。He is said to do。当 do 遇到 is 就俨然变成了 be 动词吧。所以第二种表达出现，我们叫 He is said to be 80 years old。这就是英文的两种据说表达。咱们在句子里写一个，据说他喜欢音乐。大家都说他喜欢音乐，我也不知道，我得看看去。据说他喜欢音乐，第一种叫做 it 固定的 is said that， 然后加完整句，他喜欢音乐 ，he likes music。结束。据说他喜欢音乐 ，it's said that he likes music。千万不要把 that 给我省掉。第二种办法，中文特别适合的顺序，他据说喜欢音乐。he 提前对吧，然后 is said 后面得加 to do， to do 的 do 遇到 likes 就那就变成了 to like music， 两个是一模一样的句子。 it is said that he likes music， he said to like music， it is said that he likes music， he said to like music。 所以记起来很简单，如果是 it 开头我们加 that，如果是 somebody 的开头，我们加 to do， 就成了我们刚才的词组 it is said that 句子。somebody is said to do 词组，能明白这意思吗？再来，据说菲菲，哎，我一天工作10个小时。据大家说啊，你们都不知道。那于是我先用那 it 的比较简单，叫 it is said that。菲菲就是 Mr. Fly。很好，工作 works 一天是 10 hours 一天 a day。 好，你能迅速给我变成另外一种吗？叫做菲菲老师据说啊一天要工作10个小时，人搁到前面了叫 Mr. Fly， 后面据说 is said 用 to do 了 to work， 后面照抄
10 hours a day， 也挺简单的吧 ？It's sad that Mr. Fly works 10 hours a day， and Mr. Fly is sad to work 10 hours a day。意思是一模一样。继续，推荐大家看这个电影吧。为什么，老师？据说这是一个好电影。It is sad that 这电影不错。The movie is good。倒过来能口语说出来吗？叫做 The movie is sad to be very good。如果知道的话，老师，难道只有 it is sad 这个句型吗？英文中好多词都遵从这个结构，类似结构，据说叫 it is sad that。据报道，这小孩已经失踪了。据报道怎么说呀？叫 it is 报道。Report 过去分词，类似于被动语态啊。It is reported that， 这叫据报道。那据相信怎么说呀 ？It is believed that， 或者 It is thought that， 据认为，据大家知道 ，It is known that， 大家认为 ，It is known that 这件事被知道，据知道 ，It is known that。It is expected that， 什么叫 expect 呀？期待，据期待怎么怎么样。所以同学们，这些你就读熟了就行了，考试中能选出来。It is expected， it is expected that， it is known that， it is thought that， it is believed that， it is reported that。 什么意思？就是据报道，人们报道，人们相信，人们认为，人们知道，人们期待着，就这么去翻译就行了。老师可不可以跟那个 it is said that 一样，什么 somebody said to do， 照样可以啊。体会体会这句话是什么意思。 It is reported that many people are homeless after the flood， 你来翻译，据报道很多人都无家可归了，在什么叫 the flood， 洪水之后。你能够换种句式吗？哎，破框，很多人去报道都无家可归了，叫做 many people， 小心后面啊，有位同学直接给我写一个 many people is reported， 不行， many people 是复数，怎么写啊？啊， reported， 后面再加土度啊， to， 遇到这 be homeless after the flood， many people are reported to be homeless after the flood。好，同学们，第二个你来写。It is expected that the strike will end soon. Strike 当动词是猛的一击，当名词是什么意思啊？罢工的意思。据期待，罢工将会很快结束。意思就是人们期待着罢工将会很快结束。怎么写？叫做罢工，据期待很快结束。The strike is expected， 后面to do， to do 遇到动词甭理那 will 了， to end soon， 因为 to do 就之后的感觉。好，继续。 It's believed that the island has a lot of natural resources， 还记得什么叫 natural resources 吗？自然资源。大家认为啊，这个岛有很多自然资源，据认为这个岛有很多自然资源。这个岛既认为有很多自然资源，怎么说？一起口语说， The island is believed to have a lot of natural resources. The island is believed to have a lot of natural resources. 好，那如果知道你再看这句话，它用的是哪种结构啊？哎，叫做这个小村庄，叫 friendly 小村庄，据说拥有一棵诅咒树。你能把这句话换成那个 it 开头的吗？这回逆向思维了，应该说 it is sad 的，据说人们都这么说啊，说什么呢？哎 ，the tiny village of friendly， 后面 possess， 写原形行吗？这是一个句子了。The tiny village possesses a cursed tree， 两种形式都要会，意思都一样。这小村庄据说，哎，据大家说啊，有一个诅咒树。什么意思呢？来往下看。 Because of the tree was mentioned， 还记得 mention 叫做提及提到，因为这个树我之前被提到，在报上提到。 The number of visitors to friendly has now increased， 所以参观者的数量就现在 increase 增加了。不过这块最重点的在这儿，你能分清到现在为止 the number of 和 a number of 吗？
如果你要觉得很自信，你能把这道题给我做出来吗？如果做出来，证明你理解了。暂停一下，一分钟给我答案。好，同学们有没有答案啊？如果你晕的话，那就再跟菲菲老师复习一下。一分钟两个词组，一个叫 the number of， 一个叫 a number of， 这个是我们之前没多久讲过的，先说这个吧。还记得什么叫 a number of？ 可以说 a large number of， 大量的。后面加可数而不可数啊，只加可数名词，不可数好像得说 a large amount of， 还记着吧？那同学们，大量的学生 a large number of students， 学生可数，大量的学生肯定一堆啊，后面有 is 还是 are 呀？ are playing football， 大量的学生正在踢足球呢。但是如果说的是 the number of the students， 指的是学生谁谁谁的数字，学生的数目是2000，学生是复数，但学生的 number 可是单数，后面必须用 is。 The number of students is 2000。 A number of 大量，后面用的是 are。 你来看这道题，首先 the number of the teachers 叫老师们的数字，期待单数啊 is 100，并且大量的是男老师，当然他没有大，他都是少量的，那就把 a large number 变成 a small number 呗，所以答案不能加 the， 所以答案是 C 吧。 The number of the teachers in our school is about 100 and a small number of them are men teachers and a large number of them are women teachers。 你选对了吗？答案 C。 The number of 什么什么的数字， a number of 大量的意思， the number of 后面加 is， a number of 后面加 are， 这就是规矩了。这句话怎么办？参观者的数字单数，这就是为什么叫 has increased， 一个数字增长了，不是一堆人增长了，他强调的是这个。好，那同学们，我们继续往下看。 The tree was planted near the church 50 years ago， 50年前树被种的，比加丹。但是 it is only in recent years that it has gained an evil reputation。 老师，这什么和什么呀？怎么这么多 it 呀？这儿有个 it， 这儿有个 it，这我能理解， gain 获得一个邪恶的名声，极坏的名声， gain an evil reputation， 这我能理解。那这个 it 和这 it， 你看出这里有什么结构了吗？强调句诞生了。有些同学可能很早就学强调句，新概念一，有些人没学过也别害怕，强调句非常的简单，它的公式叫做 it is， 被强调部分加 that 加剩余的部分， it is 时态也可以写成 it was， 强调部分加 that 加剩余部分，这就是强调句的基本结构了。咱们中文怎么强调东西？咱没有强调句，怎么就加重音呗？你傻，你这么傻呀？完了，英文不行，我说 you are stupid， 你说 you are stupid， 不行，那就更傻了。他用一个非常理性的方法，他用一个句式，把你想强调的部分卡在中间，剩下的部分照抄。老师不明白什么叫 it is that， it was that 强调句。比如我写一个模板句，叫做 I buy a cake every day。我每天买一个蛋糕，最后吃的跟蛋糕似的，是这意思。那同学们记住啊，强调句有两种时态，当你强调的句子是现在时，那就用 it is that 好看，如果过去时就 it was that 好看。那同学们，这块是你想强调的成分，那后面是照抄。记住，强调句除了动词之外，任何成分都可以强调，不能强调买，但可以强调什么呀？看好了，是我做每天去买一个蛋糕，不是他，也不是你，是我。怎么强调？看我 ，it is， 千万记住啊，直接把你被强成了，不要改，不要变成 me，it is I， 后面 that 这 I 就被强调进去了吧？剩余照抄，照抄会吧，一点不太改变的 ，that buy a cake。Every day， 不要换顺序，不要改语法，就是 it is that 一个结构，把它给加一下。这样的话，老外就知道你在强调的 it is I that buy a cake every day， 是我买蛋糕。那再来啊，
我每天买的是蛋糕，不是母鸡，同学们。那于是叫做，现在我想强调的是 a cake， 怎么说呀？强调部分 it is a cake， 很好，大它不能扔。后面剩的部分是 I buy every day， 从左到右照抄 I buy every day， 出来了，叫 it is a cake that I buy every day。继续，我是每天都买蛋糕，不是就周六买。怎么说？一起来 ，it is every day。后面 that 剩下的 I buy a cake。好，那同学们，现在式的句子好强调，过去式的也不难啊。I bought a cake in the shop yesterday。我昨天在商店买了一个蛋糕。那这时候还是强调，是我昨天在商店买的蛋糕，不是我哥哥。怎么强调啊？由于这个模板句是过去式，最好用 it was that， 叫 it was， 后面是，千万别变形啊！强调的就是主语我 ，it was I that bought 剩下的部分 a cake yesterday in the shop。结束了，那同学们，那老师我怎么知道这个强调句对不对呢？非常简单，你把 it was 和 that 一拆，把它扔回去，它就应该是一个完整句。I bought a cake yesterday in the shop， 证明这是一个完整句。现在我来说，我昨天在商店买的是蛋糕，不是气球，怎么说呀？一起来 ，it was a cake that I bought yesterday in the shop。我是昨天在商店买蛋糕，不是前天，怎么说 ？It was yesterday， 能不能口语啊 ？That I bought a cake in the shop。我是在商店买蛋糕，不是在菜市场买蛋糕，怎么说？一起来 ，It was in the shop that I bought a cake yesterday。It was in the shop that I bought cake。Yesterday， 那同学们如果知道的话，我们继续来往下，该你自己造几个句子了。我写中文，然后你能不能给我编？